跟五爷聊聊，这为啥进来的？跟他们你说话呢，装他们什么聋子哑巴？你是想找揍我呢啊？你信不信我先弄死你？哎，我靠，你这么面熟啊？咱俩是不是见过呀？胡警官，怎么是你啊？我，樊老五，三年前你逮过我，你怎么跑这儿陪我们作伴来了啊？哎，疯子，来，都过来瞅瞅，哎哎。张峰，还记得吗？也是你抓过的，还有那个张小青儿，都给他刚放走。侄子，这人是谁啊？他，这位是咱们市局经侦支队的支队长胡警官。跟你们说啊，在咱们市，一般的案子人家根本就看不上眼儿。但凡是折在他手里的案子，那在市局里都是挂了号的。这警察怎么都进来了？难事啊，没把持住，腐败了。我睡这儿去吧。怎么可能？哎，胖子，到，把那收拾收拾，让咱胡警官住。来来来来来来，不用了。看他们什么看？这都几点了，还不睡觉？胡警官，晚安。